从秦皇岛到北京，一场神秘的咳嗽风暴正在蔓延。究竟是什么原因导致满街人都在咳嗽？这背后隐藏着什么不为人知的秘密？李克强的突然离世引发了更多猜测。几百万中共干部真的难逃李克强的命运吗？乱世真的即将来临？更令人震惊的是，中共党内高层爆料，李克强们的生活竟然如此凄惨。这些曾经呼风唤雨的高官们，如今又面临着怎样的困境？欢迎收看阿波罗网主频道热点直击。今天是10月29号，星期二，我是李小雨。从神秘的公共卫生危机，到政坛的暗流涌动，再到权力中心不为人知的内幕，精彩内容不容错过。别忘了点赞订阅，打开小铃铛，选全部，让我们一起揭开迷雾。出事了，秦皇岛满街人在咳嗽，北京竟然也这样。10月29日下午，当地网民反映秦皇岛市开发区、海港区空气刺鼻，像辣椒面味儿。相关话题10月30日上午冲上热搜，当地网民纷纷发帖反馈及质疑，北京网民也纷纷加入。秦皇岛的空气有一种刺鼻的气味，街上行人都捂着鼻子，家里人也嗓子又疼又痒，不停咳嗽，这是怎么了？坐标秦皇岛开发区，咳嗽打喷嚏，小孩都一直流鼻涕，烧纸的。北京这2天满大街都这样，烦死人了。纸烧的不是这味儿，要是纸烧的我们就不担心了。北京周末的雾霾，我就知道河北又有故事了。窗户关闭，空调打开通风，空气净化器加湿器都打开，再不行就赶紧开车跑路。我们这边都提前放学了，发现我们班的人都在咳嗽。东大刚才一下课，教学楼门口全是咳嗽声，就算这样晚课都不带停的。刚听说秦皇岛开发区有害气体泄漏，到底什么气体？什么原因导致？附近居民和几所大学的师生咳嗽厉害，不解为什么化工类企业会设在市区内，到底什么情况？官方也不给个回应。29号下午，大家就各种反应呛鼻子咳嗽，到了30号早上也没给老百姓个说法，12345打了等于白打，不管老百姓死活。有网民发视频说，他从下班到家6分钟，呛得特别难受，嗓子特别干，喝了4碗水。他质疑官方还不公布原因。29日晚，路媒大河报看见视频报道，秦皇岛市12345政务服务便民热线工作人员回应表示，目前暂时没有得到相关部门的答复，正向秦皇岛市海港区开发区管委会核实相关情况，后续可关注官方信息发布。秦皇岛市生态环境局回复记者称，环保局已经派人去核实情况，已经查明原因，但自己是值班人员，暂不掌握具体原因。至10月30日上午10时，官方未有通报原因。网民质疑，这么大的事件都没通报，反讽说政府真牛。乱世逼近，几百万中共干部难逃李克强命运。去年的10月27日，前总理李克强突然去世的噩耗传出，全国民众都被震动了。那些天里，全国各地上百万民众自发悼念李克强。相比之下，中共当局对李克强去世的原因语焉不详，告别仪式又搞得神秘鬼祟，引发人们无数猜疑。原中共中央党校党建教研部教授红二代蔡霞近日在自由亚洲电台发文分析，连李克强曾经的中共中央2号人物，官至正国级的大国总理都不明不白的去世，那中共党的几百万大小干部就更不在话下了。上头要想灭了谁，就能让谁人间消失。蔡霞曾经数十年与中共党内各级干部打交道，也曾经历过见识过党管干部的种种做法，深感李克强悲剧是中共几百万干部难以摆脱的宿命。党管干部这4个字，一般都理解为中共党垄断精英职位的提拔任用人事大权。蔡霞表示，这固然不错，但绝不仅仅是任用提拔，实际上是由党主宰干部的一切，乃至决定干部的人生命运。蔡霞指出，首先，干部作为廉价劳动力，只有干活的份，没有正常休息的权利，导致严重损害身心健康。蔡霞披露一个鲜为人知的李克强内幕：2002年，全党正在执行党魁江泽民的3个代表思想，李克强时任河南省省长，河南省委书记是陈奎元。领导干部要摆出政治正确姿态，就拿下级干部当长工。陈奎元用人海战术执行江泽民的3个代表重要思想，从省市县政府机关抽调大批干部下到村里蹲点。第1年全省抽出约3万多人，第2年要抽更多的人下去。
大量抽人影响到政府部门的正常运转。作为省长的李克强自然有不同意见，省长与省委书记之间矛盾因而尖锐起来。河南省委书记陈奎元提出口号抽硬人，硬抽人。抽硬人就是指抽能力强、能干事的人，硬抽人就是指强制抽人。陈奎元还在一次省委常委会上指桑骂槐地骂了一顿李克强。在省这一级，省委书记就是党，李克强只能无奈地服从。蔡霞指出，中共强调党的需要，不顾损害人的权利，在2006年保持党员先进性的学习运动中被推向高潮。那时中共全党流行白加黑、5+2，所谓白加黑，就是白天正常上班，夜间继续加班；所谓5+2，就是1周5个工作日，再加周末2天上班。干部经常几个月白天黑夜连轴转而不得休息，这种长时间超负荷的疲劳战，极大地损害干部的身心健康。党内有一些干部因过度劳累而在工作岗位上去世，这类过劳去世干部又常被报刊作为鞠躬尽瘁死而后已的优秀典型而报道。蔡霞爆料，他自己曾在2010年的9、10月间接到过胡锦涛办公室电话，说总书记对干部自缢问题很关注，总书记办公室人员想就此向我做些咨询。当时认为，主要原因之一在于基层干部长期超负荷工作，因身心俱疲而引发严重抑郁症所导致，不少干部心理压力巨大，乃至陷入精神困境，又不能及时得到心理关怀和心理疏导，最终突然活不下去，就自裁了。李克强们竟然活得这么惨，中共党内高层爆料。阿波罗网评论员王笃然分析，从中共党内前高层的爆料和李克强之死可以看出，中共干部即便是高官，依然被党管干部制度完全掌控，毫无自主权，如同被囚禁。蔡霞教授指出，李克强的悲剧是几百万中共干部的共同宿命，党员的命运完全依赖上层政治需要，随时可能被牺牲。王笃然指出，中共的入党誓词要求党员为党和人民的利益牺牲一切，但实际是为了维持党的权利和利益。这种模式让党员失去个人自由、独立意志，还有灵魂与肉体的安全。王笃然强调，在这种环境下，3退也就是退党、退团、退队的重要性更加凸显出来。中共的入党誓词是对个人自由和生命的绝对束缚，意味着将个人的所有，包括生命，都奉献给党。这种誓词实际上是对个体价值的否定，而李克强之死则是对这一体制的悲剧性注解，证明在中共体系内，即便是高层官员也无法掌握自己的命运。3退是一种反抗，是对中共这种集权控制、对人权剥夺的拒绝，是争取个体尊严与自由的象征。王笃然认为，3退不仅仅是一种对共产主义意识形态的拒绝，也是对个人独立和自由的捍卫。中共通过党管干部将每个党员的命运完全纳入其控制之中，只有退出中共体系，才能摆脱这一控制，获得真正的个人自由。蔡霞的分析和李克强的悲剧使我们更加清楚地看到，中共不仅仅是一个政治组织，而是一个将个体完全吞噬的集权系统。3退运动的意义在于帮助人们摆脱这种精神枷锁，拒绝成为党工具的命运，保住自己灵魂和肉体的生命，来保证未来的独立生活。王笃然介绍，全球退党服务中心的联系方法是：美国电话8889766568，服务时间是周一到周日上午9点整下午6点整美东时间，网站是 www.toidang.org。 尤其全球退党服务中心可以为大家提供3退证书，可以提交给中国人移民的西方政府，满足移民的政治审查条件。看完这集节目，请分享您的看法和点赞支持。今天副频道的内容是：今天我们将为您揭开一系列惊人的内幕。首先，中共官方又创造了一个新词，这个令人吃惊的信号究竟意味着什么？是否预示着中国政策的重大转变？接下来我们将揭露一个惊天动地的消息：10万亿大雷即将引爆。这场经济风暴会如何影响你我的生活？最后一个出人意料的转折，在日本众议院的选举中，竟然是远在中国的习近平成为了最大赢家。这背后又隐藏着怎样的国际博弈？从政治新词到经济危机，再到国际局势的惊人变化，今天的节目将带您了解正在改变世界格局的重大事件，
您可以点击视频的右上角观看。阿波罗网热点直击，感谢会员们的赞助和大家的支持，别忘了订阅并打开小铃铛，选择全部。欢迎传播我们这个频道，让您的亲朋好友都能透过真实资讯，超越同温层，做出最佳选择。我们也在干净世界平台开了频道，链接在视频的描述中。再会。